还没改好喽，他拉这个，就这个开不了，他就改要改那个，要改那个键的话，哦，那你先改一下吧。啊，他这个啊，拉出来就得改，他这个，他这个还要卖的，还要验货。行吧，那我下午拍吧。那个等一下，等一下好了，我出来了我再告诉你。那个四三三，等一下我把程序拷过来，我什么程序的？这个上载，我把这几个删除，重新插一下，不然要花点钱，不怕来不及。